这是一台微软的游戏机，好像叫什么 Xbox 360。看一下这个手柄，手感还不错，非常的有弹性。目前呢，它是不开机的状态，不然的话也不会到我这里。来摁一下，一点反应都没有。拆这个玩意呢，得用大家伙才能拆得下来。这个结构跟手机不太一样，打开一个盖子，里面呢，它还有一个盖子，就跟盖中盖一样。里面感觉跟一个电脑主机没什么区别，就这么点东西，几千块钱，造孽啊！先把这个东西拿开，这个是硬盘，这个呢是电源，然后这些都是可以拿掉的。这是光驱，应该是，然后还有这一个呢是风扇了。既然是不开机，先来测一下有没有供电。把这个电源拔出来，先来测一下电压有没有输出来先。毕竟它灯都不亮了，一点反应没有。它这个呢，其实只是两条线，黑的和白的，也就是正负而已。12伏是有的，说明供电电源没有问题。再测一下，我们怼到，好，12伏是正常的，把它怼回去。12伏有了，然后测到主板上它也有12伏，再来测在这边3.3，现在3.2几，也是算是正常的。降压也有，5伏也有，那它没理由开不了机呀，都有电的呀。这边也是3.3，这不科学啊。紧接着来试一下这个开机键，这个按键有没有问题先。开机键没有问题，怼一下它就叫了，反馈非常的强烈，说明有感觉。既然这样的话，直接上电，用电源表调到12伏，看一下电流。这个夹电怎么夹呢？其实也比较简单，就是看着那里有洞的话，把那个镊子捅进去，一定要捅到底。捅到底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正极夹在这个镊子上，然后的话负极直接接地就可以了。当然不能夹反，夹反了就要拍大腿了。这样就行了。来摁一下开机键。我丢它个嗨！这不是亮了吗？这不科学啊！为什么电源不亮呢？风扇也转了呀，而且看这电流，以前1-2安应该也算正常啊。3安，毕竟它不是手机，手机都能达到1-2安了，这个电脑的话，它怎么的也有个2-3安呢？不科学，我把它怼回去再试一下。我丢它个嗨！这就好了。这幸福来得太突然，肯定有问题啊！是不是接触不良啊？我看一下，不应该那么简单的呀。
因为我问了一下这个机主，他说他自己也拆过，而且他还会测电压呀。他还跟我说他测的这个12伏也有啊。如果这么简单的话，他不就直接修好了吗？我根本不相信我有这么好的运气，毕竟这些年一个贵人都没碰到，碰到的全是贱人，所以不太可能这么好的运气，肯定有哪里有问题，说不定等一下装上去又不行了。哎靠，风扇停了，看我就说没那么好运气嘛。再等一下，它又亮了。我靠，肯定是这里有问题，我感觉。我就这样来来回回进进出出的擦了好多回之后呢，我好像发现了一点点问题，我大概知道在哪里了。问题呢应该就出在这里，给你们看一下。那摁一下，我没摁到，再摁一下，它现在亮了，挺正常的。风扇呢就开始转，然后我们来看，把这个地方稍微碰一下，拔一下，拔一点点，哎，它就不行了。再来试一下，按理说它这个扣呢有东西扣住的，它是拉不出来的，动一下应该问题不大。再来试一下，看就灭了，问题应该就出在这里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扣呢是这样子的，按理说它这里呢6条线3条一组，它不太应该接触不良，但是我们细看的时候就会发现这些就是细节。那看这个洞呢，它就是往外翻了，它是个铁皮圈圈圈起来了，给你们看近一点。它插到这里，这个针呢比较细，然后呢这个孔比较大，说人话呢就是太松了。这个要处理起来呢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原理就跟那些谈过跨国恋爱的妹子一样，只需要小小的修复一下，就可以轻松的拿到38万8的彩礼，从此就过上了幸福美满的生活。当然了，他要是后面生出个黑旋风李逵来，那又是另外一个故事了。闭着眼睛捅了几下之后呢，再把它搞回去，试一下行不行就知道了。走你！看现在不管你怎么弄，它都不会断水断电。这一下不就妥了吗？一切都是那么的科学。所以往往高端的维修只需要一把镊子捅几下。难怪别人说做维修的都挺黑的，这不就搓一搓就300多吗？要是都像这种速度挣钱的话，搓个几10万彩礼那不是轻轻松松。装起来看一下好不好玩。不好玩，换一个。这都是小孩玩的游戏，不好玩。我去找一下有没有大人玩的。先这样吧，再见。